你上次老师有跟你们讲过嘛，哈，所以我就不再解释了，好。折弯，我们来看一下折弯，哈，来。好，折弯的意思是这样，哈，我们提供一个草图，比如说这个是草图，好，这个是草图，这个是草图。那我如果要折弯的话，以这条线当转轴的话，它把这个零件怎么样？绕这个转轴，绕这个转轴，好，做一个15度角的折弯。这转轴呢，跟这转轴有个角度，这样子整个绕过来，它会整个折弯，整个折弯开。好，那如果是这个角度呢，它就绕着这个转轴折一个15度的角度。好，那这个就是你零件的变化就可以。不用那么复杂，你看你这个地方也有一个圆弧呢。如果你自己画要怎么画？要怎么画？你 是要画一个这个形状，然后呢，先画一个这样子，么字形这样子，然后切一个15度，然后再切这个圆弧再切，对不对？是很复杂。那这里只要一个指令，这条线折弯过来就结束了。好，那同学等一下，同学可以画一个。么字形的，这我们常用的钢形钢啊，么字形钢，或是 I 字形的形钢，这个在哪里常用？建筑业会用到这个技巧，哈。好，这里是一个么字形的转轴，好，转轴折弯的部分，好，以转轴以 X 轴来转的话是这个样子，好，两边都转，好，这是单边转，好，那折弯方向相反的话是这个，好，两边都转。好，单边转这样子，好，这是不同的折弯方向。好，折弯的部分就提供你多一个技巧，好，老师就不再多那个说明了。另外一个工作特征，好，工作特征我们看看，工作特征到目前为止我们做过哪些？有工作平面，有轴，工作点也做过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工作点，哈，这个平面我们等一下来练习这个，这是蛮经典的一个设计，哈。我们要做这样的一个东西，哈，在这样的东西，来，我们上次有练习过哪一个？哪一个？是不是这个？这个是不是练习过？有没有哈？那这个斜面上呢？哎，老师记得有练习过，斜面上挖孔也有练习过嘛？好，这个就是你要做一个点，哈，做一条线这样过来，哈。好，这是工作平面的部分。那工作平面它有哪些选项？我们来看一下，哈，这个。我们要建一个工作平面，如果是一个点、两个点、三个点，这是第一个三个点的工作平面。好，那第二个呢，是一条线跟一个平面，表示什么？经过这条线相接这个平面。那第三个呢，是一条线跟一个点，表示什么？垂直这条线通过这个点。好，那这个呢，是。某曲线上的某个点正垂于这个平面，正垂的，正垂这个平面的一个工作平面。那再来，老师上次有举例过，在一个矩形体或什么两个平面之间怎么样？刚好在中间有没有？我们在做热的时候还记不记得？热的时候有用到选两个平面，它怎么样？中间就怎么样出现一个工作平面。好，好，再来是怎么样？两个直线。Edge 的直线就在这里做一个工作平面，然后呢，选住平面往上拉，有没有？这是我们做过的，对不对？再来呢，选一个平面，选一条线，有没有做过？有没有做过？有印象吧？选一条直线，选个平面啊，它会以这个直线当什么转轴，绕几度啊？我们做过啊，对不对？好，再来是选一个平面，再选一个点，什么意思？平行这个平面通过这个点的，只有一个解答。好，再来呢，选择一个平面，再选择一个曲面，相接这个曲面跟这个平面平行的，好，然后呢，选择这个面的一个点，圆柱上一个点，再选择这个切面，我们也做过，是相接这个圆柱的，好，好，它的做法就是这些。那这个呢，在哪里做？在箭槽里面，我们做箭槽，哈，好，这个老师解释一下这个结构，这个是轴，这次是轴。轴在这里，好，那轴呢会挖一个箭槽，凹下去的。那孔呢，这是轮子，会高一个箭槽，
半个箭槽这样，两个呢各一半的时候，这个箭槽整个塞进去，轴旋转的时候呢，这个轮毂就跟着带着走。好，那这个的配合呢，通常是什么 ？H7、F6 左右的配合。H7 是什么？是这个孔的尺寸，就这个孔，孔是大 H7。那轴呢？孔这个孔也是 H7， 这个本身的尺寸呢，高度跟宽度的尺寸是 H， 比如说5，它是小 F6 的公差配合，公差配合，这个是 B 的尺寸 ，F6 的公差配合。好，所以这是公差配合的部分。你可以看到箭槽在这里，当它转动的时候，会带动这个外骨旋转这样子。好，这是箭槽。那箭槽这边有平行箭，这边有什么？双圆头箭。好，双圆头箭怎么做？刚刚我们是不是讲到什么？有一个洗刀，怎么样？到这里，然后呢，往下洗，然后往这边跑，然后再往这边跑，再往下一点，再往这边跑，往这边跑，跑来跑去，最后就洗出一个沟槽出来。这样，这是洗刀的意思。好，那这是箭槽。另外一个呢，有一种箭槽叫半圆箭。什么叫半圆箭？就是直接一个什么圆洗刀，就直接洗下去了。好，半圆箭。好，这是箭槽的一个尺寸的设计。好，老师不应该教太多机械设计了哈。不过这个是机械设计相关的，请你们机械设计的时候好好去练习这个。好，就说画了这个圆，对不对？要做一个箭槽。好，画了一个轮毂，外面的圆要做个箭槽，两个箭槽要怎么样？选择这个箭，这个箭呢是在这里，叫做3×3、4×4、5×5这样子。好，这个是要设计出来的，这个是要设计出来的。好，那这个可能就是一个这样子而已嘛，一个甜甜圈而已嘛。好，那这个呢，就是加分题，你可以回去想要画的话画一画。好，想加的话就加嘛，想加的话多加一点这样子。好，回去自己画一下，看这一题，这题没有那么好画。这个是什么？球哦，这是球体哦，球体的哦，这球面的哦，尺寸自己定。啊，这是球面的，这个圆柱没问题嘛，对不对？那这个也没问题嘛，做一个球，然后切，对不对？这边也切嘛，切四刀啊，一个球切四刀啊。那这边怎么样？中间挖空就好了、啊，也是挖空。球体做什么动作？中间挖空，球体中间挖空做什么动作？刚刚才教的薄壳啊，没有移除面的薄壳是什么？没有移除面的薄壳是不是就是中空球？蛋壳啊，没有移除面啊。一个球没有移除面，薄壳是不是就这个啊？薄壳的厚度就这个嘛，这一段是不是出来了？然后切四刀，水平垂直切四刀，这个形状就出来了，这边就可以做了，这边做很快就出来加分了。好，好，考题公布了，这个也是一样，热会有这个现象有没有？这是一个好工作平面。那我们要做这个应该很容易了哈，这个应该很容易，就不在那个工作轴。工作轴很容易选，一个是圆心的圆柱的工作轴，一个是两个点的，好，两个点工作轴，一个是两个平面相交的工作轴，一个是什么？一个点通过一个平面的垂直工作轴，好，然后再来是边缘的工作轴，在某个草图的工作轴，再来是某个 3D 草图的一个面，我们在扫略的时候用到的工作轴，再来是经过一个点，正垂一个什么？一个平面的工作轴，好，好，这个呢，我们常用的是什么？中心当工作轴。那如果我们习惯很好，我们会选用什么 ？X 轴、Y 轴、Z 轴都是我们的重要工作轴，好，可以选用这样子。啊，工作点的话更容易，好，但是它有很多选项，工作平面三个平面交点，两条直线交点，端点，好，中间点，好，或是某个草图点。然后平面跟垂直线工作轴的交点，曲面跟工作轴的交点，还有呢一个平面跟曲面的交点，还有呢固定工作点的交点，好，这个好，那这个部分是3点 UCS 哈，就是我们之前选到的坐标点的一个设定。我们在做 3D 草图，各位不知道还记忆还深刻没有？我们在做 3D 草图是点一点做一个。Delta X、Delta Y、Delta Z 的相对坐标移动，相对坐标移动，相对坐标移动，再修圆角有没有？
最后扫列出去，还记不记得？好，这个就是用这种坐标轴的方式来做的。好，那其实就是我们的坐标系统一直在怎么样，一直在变换，一直在变换，就是所谓的 UCS 的坐标系统。好，那这个都要透过练习，我直接讲，先带过去哈。我们都透过练习来做。比如说以这个例子来看，我们的坐标系统原来在这里，好，做一个练习哈，把它 UCS 转过来，好，转到另外一个地方这样子。好，再来是样板特征，这个我们环形阵列练习过了哈，矩形阵列刚刚近视也做过了，好，所以这个是我们过去一直在练习的，那这边就不特别强调了，好。那像这个地方是一个地方做一个环形阵列，然后这边也是一样，有一个地方可以做什么 O-ring 哈 ，O-ring 的环形阵列。好，那我们这里来带大家做一个 O-ring 哈，这个要跟各位解释一下，什么是 O-ring 哈？嗯，你们是几年次的？87哦。哥伦比亚太空梭爆炸的时候，你们知不知道？哥伦比亚太空梭在空中爆炸了。车程那个对。哥伦比亚太空梭呢？太空梭在空中爆炸，那个的原因哈，老师跟你们解释一下。老师跟你们解释，它就是这样子哈，因为它有液态燃料，液态燃料。那液态燃料呢，如果密封的不好，它会怎么样？这边渗漏过去，然后就燃烧起来，就延续性的爆炸，就整个爆起来。那为什么呢？因为当时在判断这个 O-ring， 它有个 O-ring， 它有 O-ring 在上面。O-ring 它有使用的寿命，它是橡胶嘛。那这样飞了几次以后，当时判断是还没有到老化的现象，所以还没老化的时候，表示说应该密封的很好。可是呢，因为它老化，后来发现它是老化，最后的结果是它老化了，就渗出一点点的液态燃料油，一点点就延续了整个太空梭这样爆掉，在空中都爆掉，你知道有多少亿就这样不见了。那 O-ring 本来是要换的，但是预估还没到那个寿命。所以 O-ring 的密封很重要。 O-ring 是什么？就是说我们这个槽对不对，那上面有个板子，那要防止这边的液体或气体往外跑，我们会有个 O-ring 在这里。那这 O-ring 呢，当锁紧的时候是压扁的，好，压扁的，扁扁的，这样压住，所以能保持这里气密这样子。那当它弹性疲乏的时候，它压已经脆裂或怎么样都没办法。所以 O-ring 的设计是这个，所以我们在设计的时候，这个槽的高度要比这个直径怎么样略小，比如说略小20条，会有压紧的动作这样子。好，这是 O-ring 的设计，通常会在外环设计一圈，刚刚的立体等一下来设计哈，外环一圈，然后第一个槽过去这样子。好，那当这个螺丝压紧的时候，就整个把它压扁这样子。好，这是 O-ring 的一个设计，这是一个范例。好，这是一个范例，等一下请同学来设计这个东西 O-ring 这样子哈，来设计这个，这边有个参考。角度呢是可以大致上的设定一下就好了。好，好，做完以后呢，我们做什么动作？可以做这边跟这边做一个左右向，总共三个180度的时候，总共三个，这就是环形阵列。好，就是我们刚刚做了这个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做一个阵列，好，做一个环形阵列是总共三个180度范围，总共三个，而且是左右向。各长三个，我们上礼拜在讲热的时候是也是这样做，左右直线嘛，直线的方向也是这样做的。好，好，矩形阵列也是一样，上礼拜都做过。好，好，那同学请同学来把我们刚刚的这个档案做一个 O-ring。 好， O-ring 的参考呢是在这个地方，那如果没有讲义的话，请自己参考这个，自己设定一个尺寸。好，做一个 O-ring， 产生新实体嘛，你可以产生新实体嘛，对不对？一样就开始用在这个零件上做一个 top down design 的一个设计。好，来同学来试试看。好，虽然老师讲比较快，可是照理说你应该是懂了哈。那我们只是拿这个来做练习，也就是说用这个例子，用我们刚刚那个零件的例子，好，然后孔保留。我们刚刚做到这里嘛，对不对？在外环里面做 O-ring， 但是也许零件可能被已经弄得乱七八糟了哈。你把那些特征抑制掉就好了嘛，抑制掉再回到最原始的啊，特征抑制掉，从下面慢慢抑制上去，抑制就是不执行的意思嘛。好，然后这边旁边做 O-ring， 那做的尺寸呢？同学参考萤幕好了哈，讲义有带的，请看萤幕这样子，
这边自己设定一下这个 O-ring 的形状跟尺寸。你可以用回转的方式啊，你可以用回转的方式啊，做一个这个截面啊，回转一圈啊，方式很多哦，同学可以讨论一下，讨论一下。同学学了这么多特征，接下来就是你在画图的时候，你在创作的时候，你想要用哪个特征的技巧，是你在用的哦，就不是老师这样一个一个这样教你的。你现在有这么多的特征可以用喽，已经有非常多的特征可以用了。你要用哪个技巧？你要用回转也可以，你要用往下沉下去，用追那个有那个推把脚的也可以，由你决定。这个可以用往下挤出推把脚嘛？也可以用截面绕一圈嘛？都可以啊，对不对？做完以后再修个圆角，好，底下修内圆角，上面修外圆角，好，这些都是你应该要可以做的事情了哈。然后呢，做完以后呢，同样做一个剖面，可以画一个 O-ring 的形状，绕一圈做出一个 O-ring， 而且是产生新实体，就不是原来不是跟原来实体一样的特征，产生性就变成这个零件里面两个特征，两个实体了。好，当草图平面呢、啊，这个中间截面呢、啊，你可以投影切割边呢、啊。投影切割边出来以后，这边就可以画一个成 O-ring 的孔啦，是不是？是不是这样子 ？O-ring 孔绕一圈就完成了，没有轴的话绕什么？做一个工作轴啊，啊，其实也不用做工作，这个圆弧本身就有个轴啦。你这边画一个截面啊，这边画个截面绕一圈不就是了吗？回转啦、啊，来，老师画一下好了。哎、欸，怎么？改一下颜色哈，改一下成玻璃在哪里？透明。老师又有点花了，在这里。我们不是投影切割边吗？然后这边可以画一个草图，这边画一个。比如说画一个直线的，就画一个，画随便画，老师随便画一个完成草图，然后呢回转，选这个，转轴是轴线，轴线没有的话，我就做一个这个啊，轴线我就做一个轴线啊，轴线，然后回转选这个，轴线是。没有选到吗？哦，老师刚刚没有产生，重来。轴线就是选这个嘛，这一条嘛，啊，轴线有了嘛？哎，没有做起来。啊，轴线有，轴线有，来回转嘛，选这个轴线是这一条。嗯，不会啊。哦，这里了，这里了，对，选轴线有了，然后做除料啊。啊不是除料啊，除料这个先除料嘛，沟槽这样除料，不就到了一个沟出来了吗？这样是不是比较快？就到一个沟出来了，确定啊。然后我把颜色改回来，金色。哎呦，这不好看。要金色啊？好吧，那还是金色好了。就很容易做、啊，然后我老师刚刚是随便画一下，这个勾槽很容易啊，而且勾槽的形状你可以做成这个样子啊，形状啊，这圆角、圆角、斜锥都可以啊。啊，那如果再做一个那个 O-ring 的 O-ring 怎么办？你可以利用这个草图把它右键，可以做一个共用草图，哎，共用草图。啊、不行，我再投影一次啊！好，这个给大家参考一下。好，那同学稍微练习一下，也许复杂度稍微高了一些些，哈、哦。那老师也讲的稍微快了一点点，哈、哦。那但是老师要跟各位做一个简单的 review 一下。那同学，请先暂时你手边的工作，哈、哦。那老师把荧幕切过来，哎，我们看一下。到目前为止，我们
大概都知道了哪些哈。我们做一个简单的回忆哈。我们目前到做到这个阶段，到这个阶段，一个草图，一个草图，这个呢，两个草图，啊，这个呢，两个或以上的草图，对不对？然后螺旋是什么？想一下，上礼拜讲的弹簧、蚊香、手表的什么扭力弹簧都在这里，对不对？好，补强热、电线杆的、路灯的补强热，你在常看到的，对不对？你的手机壳里面的补强热，好，浮雕什么东西？我们当然是贴文字，对不对？还可以贴什么？其实可以贴图形。你的轮胎设计有没有贴？有没有浮雕？没有浮雕就可惜了，因为它可以折绕面，跟着面跑，有没有？记不记得？印花。好，讲到这里，老师开放同学哈，如果你的轮胎你还想 update 更新，想要把成绩再拉高一点，开放给你们一个礼拜。好，好，老师开放给你们，把你做的东西，把这些技巧，你没有学到技巧，再去把你轮胎再加强更新，老师回去就把它开放，再开放到一个礼拜，好，把它更新，想更新的人更新，不想更新我就不管你了，好。印花导出是什么？刚刚我们练习，对不对？汇入，好。再来几何特征，我们讲的这些东西，今天主要的有没有？通通用到，对不对？合并是什么？刚刚做的可以做模具、包装盒，还有你的其中专题可以做啊，对不对？你已经想到要做合并的动作，来帮助你的其中成绩更高，对不对？然后面的部分哈，移动面的部分我们上次有弄过，折弯零件刚刚用讲的而已哈，有空自己再练习。工作特征，矩形阵列环形跟近色特征部分其实差不多都练完了，差不多练完了哈。然后呢，下个礼拜表面特征老师会大致提一下，因为表面特征用在造型比较多，这边比较不那么容易使用，老师会大概讲一下。另外一个重点，下个礼拜老师会带大家做一次的塑胶件的设计。你以后出社会最常面对的两个方向，一个是机械设备的设计，一个是塑胶件的设计。那我们会补充一个塑胶线的设计，塑胶件的设计部分已经在讲义里面了，所以下礼拜这是重点。表面特征大概讲一下，都讲完了，下礼拜的下课时，我老师会指定一个作业，希望大家要求大家，你要设计零件，把所有的特征通通用到。那如果一个零件可以用到，那就是一个零件；两个零件用到就两个零件；100个零件才用得完，那你就100个零件。你就想办法设计，想办法找零件，设计零件，然后让大家在特征的学习上告一个非常漂亮的段落。下礼拜我们开始组合了，你的乐高就赶快要出来了。那你到目前为止，你的乐高的零件都可以做了，不要再拖了，赶快做吧。好，好，那有没有什么其他的重要问题要提的？老师太快了，是不是？好，请说。那个乐高人物的挑选忘记交，忘记交，私下解决。来，还是不是？好，那你没有的话，我们今天就讲到这里。大家乐高小人物，请开始进行了。你有非常非常多的技巧，好，加油加油。